大家好，不知道最近有没有关注冬奥会啊？我们是看了几场冰球比赛，正巧中国队、美国队、加拿大还有德国队分到了一个小组。那为什么我们会看这个冰球呢？就是因为我孩子他打冰球，那就借这个视频的机会，我来分享一下他打冰球一年多以来我们积累的一些经验。声明一下，这条视频不是一个成功经验分享，我也不是 Nathan 陈的妈妈。我觉得如果是 Nathan 陈的妈妈，我也挺希望能看到他的视频也好，出书也好，讲一下他养孩子的经验的，能把几个孩子都培养那么好，还有一个奥运冠军。但我的孩子就六七岁的年纪，就打了一下冰球，也可能门槛都算刚刚入进去，没有展现出什么惊人的天赋，也没有去拿什么全国冠军，完全就是我自己想要借这个视频来算算账，说一说自己的体会吧。那我作为一个在中国内陆中原地区长大的小孩，其实对冰雪运动没有太多的概念。我小的时候印象中和姐姐们去滑过旱冰，但是真正的冰场我是到长到很大才第一次见到的。那 somehow 命运把我安排到波士顿这个美国东北部地区，冰雪运动挺发达的，在我们家附近就有一个冰场，所以当时我就觉得既然这么的方便，就给我们发展一个全家的运动都可以去滑滑冰什么的。我交代一下我的这个成长背景的原因呢，就是说我在进入冰球运动之前，其实我并不知道它的花销是怎么样的。我理解的体育运动可能就是什么高尔夫啊、赛车啊，应该是挺贵的。那冰球、滑冰应该就还好。后来我孩子已经参加了这个项目一段时间之后，我又上网搜这个叫做 Which youth sports cost the most，就是哪一项小孩的运动最花钱，冰球就是一直是前几位的，就是比高尔夫什么的更贵。我那个时候才知道，哦，原来我们家附近有个冰场，并不代表着我们家就适合推冰球。所以就是介绍一下这个背景吧。学滑冰嘛，有的小孩就是跟着父母就学，有小孩自己就学了。我们当时是报了一个200块钱的课程，大概就是两三个月，然后每周1个小时，就是在我们那个冰场提供的一个叫做 Learn to Skate，全都是小小朋友，特别矮，特别可爱，就是3岁到5岁这种刚开始开始学滑冰的这些小孩。其实之后的很多冰球训练，它的大部分都是滑冰的技巧，所以 Learn to Skate 这个最初阶段的呢，我觉得小孩儿你可以就是自己随便滑一滑，能滑起来不一直摔倒就可以。有哪几种 organization 呢？有哪几种实体它可以提供冰球训练？一种呢就是冰球俱乐部，在麻省，在美国东北部有很多的 club，他们是有很多包括叫 development program 还是 clinic 还是 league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自己镇子上的，像我们镇子就自己有一个冰球队，然后他也会提供一些冰球训练的项目。然后第三个呢，就是一些专门的冰球训练学校，这些学校就是公司性质的，他们就在各个冰场去租场地，然后运行这些项目。这是三个你可以找到冰球训练的途径，这是我知道的。然后我孩子呢，也把这三个项目都试了一个遍儿，这个是交叉的嘛，就是有时候有些地方它是周一到周五、周中提供，有些是周末。然后你在这个年龄段呢，其实就是增加上冰时间，所以不断的找这样的项目，让他能够多多的在冰上运动，就是目的啦。这个是以一个学年为周期，从9月开学到来年暑假结束，我列出来小孩报的冰球课程，也都是包括像冰球学校的训练、俱乐部的训练，还有镇子上面冰球项目的训练。价格都差不多。我的感觉是冰球学校的训练会厉害一些，花哨一些，因为里面好像都是水平比较高的小朋友，还有比他大一些的小朋友。那如果是镇子上面的话，就都还好，都是小一点的小孩，教练还要去设计一些游戏呀，让小孩有兴趣。一般训练长度的话，在周中或者周末最多就是1个小时，如果是节假日，就会
时间长一点，我说的节假日就是 holiday 这种，如果是夏天暑假的 camp 那就更长了，可以一天都在冰场活动。其实在美国小孩暑假都是要报名 camp 的，冰球也没有比其他 camp 更贵吧，一个星期五天，在波尔顿这边是650左右。你可以比较激进的两个月都报冰球，也可以像我一样只报两周，和其他活动交叉着来。现在可以聊一下冰球的装备。我觉得很多小男孩喜欢打冰球，有一部分原因是因为那身装备让人看起来特别的酷，就是壮壮的，然后戴一个头盔，拿一个杆子可以到处打，好像满足了对抗的英勇的感觉吧。说到买装备的费用，它跟很多其他的运动一样无上限。我们家基本上遵守的原则是能买二手就买二手的。我们家附近有一个冰球equipment 的二手店，那个二手店的店员就都很懂嘛，你到那儿就会问，就可以问他大概这个5岁5、6岁的小孩的这些装备都有什么呀，他就会介绍给你。就那些这些知识是我从那些店员的交流中学习到的。像我们的头盔买的是全新的，然后冰球棍买的是全新的，但是其他的一些护具就有二手的了，加起来大概就是300到400块钱，就是这么一身装备。然后明年长大了再来一套。今天给大家展示一下我的冰球装备，这是护头的，是头盔，可以打，这个是面罩，可以帮你挡住护住脸。这是护胸，可以护住你的胸和肩膀，不会被杆或者球打中，也不是那么疼。这个是护肘，能保护你的这一块。然后这个是手套，能护你的手，不会被杆和球打中。这是护裆，可以护住你这块的一片，然后这是你的护屁股，和你往后仰摔的也不疼。然后呢，这是你的冰球杆，可以用来抢球。这是护膝，帮你护住这小腿的这一片。然后这是冰鞋，帮你滑得很快，然后呢去抢球。OK。拍个远景全景吧，从上到下一套。你学会了一些基本的技能，你现在怎么能够进入到一个球队里面去参加这个运动？因为它是一个 group sports 对吧，就是你最终还是要去打比赛，否则这个运动的很多的快乐就没有了。我分享这些经验可能是很多家长都已经知道的，但对我来讲当时费了一些精力，然后问教练呀问朋友啊才搞清楚，所以我在这儿分享一下。它一共分两个大方向吧，一个就是 town 里面的 sports team，像我们 town 呢它就有 hockey team， 所以你这个小孩大概是年初一二月份的时候可以参加一个 evaluation， 意思就是看看你这个水平在哪，然后所有报名的小孩都可以被分到一个 team 里面去参加比赛，就是一个小组赛，然后再进8强再进4强，最后拿冠军，就是正常的一个比赛的流程。这个是可以保证你至少有一定的参加比赛的机会。另外一种方向就是俱乐部。俱乐部呢它也是分几个等级吧，它现在6、7岁呢可以参加 tryout， 然后是免费的，那个大概是在每年的3月份左右，就是要提前到各个俱乐部的网站去注册，然后看一下那个时间就可以带他去。俱乐部那个肯定是就有一定的选拔性质了，尤其是比较好的俱乐部，他就是从要选很优秀的，滑了可能从小就滑冰的那些小孩吧，或者是家里面就是冰球运动员啊，跟冰雪项目有关的这样的家庭传承，他们可能对这个路数比较清楚。一个教练朋友他跟我说的是，在他小的时候，就是10几20年前，那个时候波士顿地区这边就有少数的几个俱乐部，然后那些俱乐部的质量也不错，说到今天呢已经有很多的俱乐部，然后整个的水平都 watered down 成了一个 business， 意思就是什么样的小孩都可能被选到一个俱乐部里面，因为俱乐部是要收你的这个
会费的嘛，那1000以上甚至更多的钱一年，所以有些家长可能就是为了孩子能够参加到一个俱乐部里面，参与到一些体育比赛里面，就会去交这个费用，这笔费用也挺大的。关于私教方面的，你可能注意到我从来都没有在请私教，那私教和其他体育项目或者兴趣爱好的私教一样，它是无上限，尤其是在麻省这边可能挺多是很厉害的冰球选手来当教练。我到目前为止没有请过私教，一个是心疼钱，一个是懒得去找，一个是我觉得我小孩好像还没有到那个阶段吧。但我相信真正想要在一个兴趣爱好上推出成绩的家长和小孩的话，可能应该是比较早就请私教，然后请的水准越高的收益就会越高只是我到现在为止还没有请。 OK， 目前就是我对于小孩推冰上运动的一点经验总结，谢谢收看。